先看一下他的这个保全的工作啊，因为我在三军一队啊，我担任过礼兵长。那礼兵长我们在开始举行典礼仪式的时候，总统的这个贴身的保镖不能够进场啊，他必须要在外围，然后前面是一队，然后礼兵长带的礼兵就是在总统的最接近的地方。我们长期受的训练的工作就是，一旦发生意外或一旦有状况，那这礼兵长要下令把整个总统包起来，包起来以后，以身保护是吧？对，我们就整个包起来，然后就移动到我们的规划的位置中，然后他们那个保全就他的贴身保镖就过来，进来了，就带走了。哦，这是一定是这样做，而且保护的时候，我们是要优先保护我们自己的元首，另外一批人就是保护对方的元首，就是全部移走，一般来讲就整个移走这样。那我看了那个影片，那很明显的，你看他是开了两枪，第一枪打了没打到，再往前冲，再打第二枪，中间间隔大概三秒钟左右，所以刚开始的时候就有人判断应该是自己改造的，用 3D 列印的，应该是散弹枪，也就是说依照他身上的碎片来看的话，那他应该就是土制的没有错，但是是散弹，也就是不是那个一发就是一发，对，应该不是。那当然是一定的弹了，对，应该是用很利器的方法，由于是比较接近，然后撞击的话，那当然就是穿透性或者说那个撕裂性就很强。我觉得这个保全是他的保镖的工作做得真的很弱，这个是真的要检讨。所以岸田也说一定要检讨这个事情啊，因为怎么可能后备没有任何一个防护啊？这个是一个大问题。第二个呢，我觉得由于安倍晋三他是派系的啊，就是安倍派的一个首领啊，所以他对于日本的政坛当然有影响力。如果从他的遗孀所讲出来的话说安倍不能再从政了，这代表他们夫妻有谈过。您刚有提到就是说他的身体状况恢复也不错，所以当时的传言就是说安倍晋三在看着这个岸田，如果岸田没有按照他的意思走，或者是背离他的原来的宗旨，那他不排除取而代之，对，取而代之。那这个传言已经等于是他太太的讲话中也间接的证实当初在日本政坛的传言的可能性。所以我个人的推断啊，就是这一次啊，安倍晋三这样一走了以后，你安倍派系啊，内部里面要产生一个领袖，因为他们的派系是分裂过很多次。哦，那目前来讲，他的大派系就是六十几个众议员能够维持得住，是原来是靠的安倍晋三。那现在他的弟弟的身体状况也不好，所以他的这个派系本身再度分裂重组的可能性是存在的。对岸田来说的话啊，其实反而牵制他的这个作用少了一点。好，安倍晋三遗体呢运回东京家里面了哈。那在车上他们拍到啊，这可能是他太太跟着这个有这个遗体的车哈，悲痛低头不语，当然很悲痛哈。那他看到他90岁的妈妈是看新闻，中午新闻才知道的。哦，所以他妈妈也很强势，因为也都是这个等于是政治世家的女儿嘛。哦，那太太呢也很爱自由，哦，就是在外面这个爱干嘛呢，你少管我啊。那所以呢，这个所以说这个安倍处在妈妈跟太太中间也是很为难啊。那以前妈妈跟他们住在一起，妈妈现在是我生气，我不跟你们住一起，妈妈要单独在外面住。90几岁啦，94岁了，所以安倍每天晚上要回去看看妈妈，就说啊，这个聊聊啊。那这个他太太呢说啊，这个他再也没有办法从政，所以看起来这个政治的确是安倍的这个一生玄命，一生的执志哈。他才知道他的生命就是跟政治绑一起。生命都没有了，再也没有办法从政了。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让您扩大视野，掌握趋势，接轨全世界。恳请订阅，开启小铃铛。